等一会儿教你们这个金枪鱼怎么处理它，好不好？好，给我来一盆水。哦，金枪鱼怎么处理它呢？这个表面是有一点点什么，有一点点那个鱼鳞的，你拿刀给它刮一刮，然后把鱼鳃给它去掉，然后把肚子里面内脏给它去掉就可以了，好不好？咱这牛蛙是现成的啊，不用切图。您直接拍那个1号链接，里面涮点菜就可以了。对，这里面放点啥呢？咱放点盐。什么咋回事？您那上面一个明，下面一个空念啥？没看到？您说啥了？什么怎么回事？再打2遍。来点葱，来点姜。我们给它泡一泡，来点花雕酒。对，可以放点柠檬汁儿，也可以的，放点柠檬汁儿，它是起到一个去腥的一个作用。我们这样给它泡一泡。泡多长？泡10分钟，它去腥效果会更好一些啊。没错。对，这是海鱼。金枪鱼好吃是不是？金枪鱼大家知道为啥好吃吗？它里面就一根主刺儿，营养价值更高一些。这是深海里的鱼。其实金枪鱼对养殖条件要求还挺高的，温度太高的话是成不了这种金色的一个金枪鱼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对，肉质很细腻，吃过啊，很细腻。它是只有一根主刺。没有那个杂刺儿，就一根主刺儿，而且是蒜瓣肉。一会儿我们做完以后给大家看一看，咱就假装那个腌了10分钟了啊。又假装一下，您在家里边可以真腌啊，您在家里不用假装。我们在这儿假装。没有鲈鱼好吃啊！哎，我感觉这个2个各有千秋。鲳鱼好，鲳鱼确实很好吃的。这个的话呢，肉是那种蒜瓣肉，很紧实的这种肉啊。对。我们直接上锅煎吧。有多少家人煎鱼不会煎的？所有煎鱼粘锅的家人们听好了，锅得热。如果锅润不好的话，谁做它都粘锅。鲳鱼还在吃，对，蒜瓣肉它没有那个乱刺，就一根主刺。来，我们把锅先烧热啊。锅烧到发白，看到没有？咱们呀给它润一润，一定要多润一润。这锅你要润的不到位可不行啊。主播是东北的吗？俺不是东北那旮瘩的。这一听这个就特别不像东北的。东土你这是东北普通话。鲳鱼上车，等一会儿给您上车。我先教大家如何去做，好不好？我们是天津的。俺们是天津的啊。我也不正宗啊，我们说的都是天津普通话。为啥在市场买的是红色边不是金色？哎，这个问题问得好。如果你们要是在市场买的不是这种金色的边，你看这种的话，尾巴是金色的，然后鳍也是金色的，肚子也是金色，这是一个真正的一个深海的金枪鱼。如果要是你们买完的那个鱼呢是红色的，你们买到是池塘养殖的那个鱼，不一样的。营养价值也不一样。琴琴也是天津的呀，天津山东话。来吧，你们都是哪个城市？可以打在公屏上，我们相互认识认识，好不好？我们把锅一定要多润2遍，如果锅润不好的话，很容易粘锅了。我差不多润2遍锅了，是不是？有河南的，哎呦，还有武清的、广东的，天津话播。说真的，天津我们这个地方呢，也分市里的跟郊区的。你像市里那边的话呢，天津话是比较浓的，我们这边是郊区这面，然后没有那么重的一个天津本地方言。我们算是天津普通话吧，乌鲁木齐的、长治的、江苏的、河南的。哎呀，会说相声吗？这话问得好，不会。来吧，我们接下来把这个锅润完2遍以后，里面要撒一点点什么？撒一点点盐啊，很重要，一定要撒一点点盐。然后火呢，记住开个什么火？咱给它开一个中大火来煎一煎这鱼啊。哎呦，看看粘不粘锅？黑龙江的，好仲裁，你是不是天津的呀？哦，天津河西的我们还有老乡啊，一定要开个什么？开个中大火来煎。如果火太小的话不可以啊，火太小的话很容易破皮的。煎完了。对，郭德纲是天津的，相声之都嘛，天津哏儿都。防火、防盗、防什么？防什么？防啥？不知道。我的天津话比较城，老城里长大的，那得老地道了那天津话。对，我们这属于郊区啊。你看，够不丝滑，家人们？你慢点，别出溜出来。哎呦，我再一使劲，这直接就出溜出去了，是不是？锅润2遍，润锅的话一定要热锅凉油来润，把锅烧热烧透，然后我们再去给它润。要不然它还是粘锅呢。所以放盐也是为了不粘的。对，左上角的福袋啊，还有4分钟开奖，5门槛的钻石红包，抓紧参与一波啊！哎呀，
翻一翻。哎呀，煎的是真好呀！您瞅这煎的漂不漂亮？真漂亮。哎呀，你看看，还可以不煎的？大家感觉？真好啊！中大火来煎，火别开的太小了，太小的话很容易破皮的。没错啊，您在家里边一定要掌握这些技巧啊，咱们煎鱼才能不翻车。哎，赶紧来，朋友们啊，把关注点好，灯牌亮上，认真学习美食的同时，咱们升级等粉丝团，可以把围裙、炒勺和勺子都领回家啊，领福利嘛。来吧，单面2分钟，反过来再煎2分钟就可以了。京南双港的呀，哎，我今天上午刚跑了一趟京南，回来开车都给我开困的不行不行的。我说你干啥去了？小站那面买米去了。秘密不告诉你。哎，好活。煎2分钟就可以，多给孩子。对，这个深海的鱼营养价值会更高，蛋白质含量更高一些。买就买那种金色的那个鱼啊。我先出一个锅，然后教你们怎么烧这个鱼了。给我来个盘子。来。你看煎完以后这个锅干不干净？我们这锅里都能看着摄像大哥长啥样了。锃亮锃亮的，是不是？看看鱼，程磊，我给您看看我用的是啥鱼。您说这煎完以后真漂亮。我改了一个大刀，改了一个小刀，你们根据自己喜好随便给它改一改就可以啊。这个就是金鲳鱼，看到没有？鱼尾巴、鱼身、鱼鳍是金色的，这个代表是深海的金鲳鱼。深海的金鲳鱼，它的亮点是什么？营养价值更高，高蛋白、低脂肪。其实控制期的家人们和老人、孕妇、孩子可以多吃。重点还有 DHA 含量非常高，哺乳期的孕妇都可以去吃。差不多100克的鱼肉里面就有8克的一个蛋白质含量，所以这个深受老人、孩子、健身达人的一个喜好。但是很多家人买的时候买不好，会出现啥情况？买着这种鱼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鱼鳍这个地方是红色的，是啥？红色的是别人家池塘养的一个鲤鱼，体型偏圆。那个金鲳鱼啊，体型偏圆。咱们家的这个呢是深海的一个鱼，体型是偏修长的这种。对。这一个的话呢是多少？300到400克。正常买的话要个多少钱？差不多要个40-50块钱一条。对，一斤要40-50块钱。真正的一个深海金鲳鱼，给大家看一看，都是这样的，现捕捞，真好，很新鲜。一条的话不多说，40块钱一条。你们买2条多少钱？80了。80。3条多少钱38，120。38、120呀？就120。34、120，对不对？120块钱了吧？4条多少钱？180吧，160。44、160，得，你别说话了。98块钱4条，给不给力啊？给力！来吧，运营准备一下上车。好的，没问题。98块钱，你们今天到手4条，所有今天拍下的再送1条，到手5条，怎么样？给力！打击。上车。好的，连接一下，抓紧举拍。这是真正的一个深海金鲳鱼，这个重点是什么？这个鱼是很整的刺儿，没有乱刺儿，是蒜瓣肉，很好吃的。哎，到手几条？到手5条。哎，对，一条才合多少钱？你镜头给个镜头呗，让咱鱼全出镜。到手一条才合到10多块钱一条。对，19块6一条啊，不到20。这数学绝对是体育老师教，俺们是文化有限公司。对，没错啊。一包的话300到400克。全部都是活鱼现发的，然后我不是活鱼现发，都是活鱼速冻的，收到手很新鲜。对，给2岁的孩子是可以，哺乳期也是可以的。快给你爸妈告状了，你姐不让你说话，不让他说话了。来，我给大家上一个咱们的这个视频，让大家看看咱们这个捕捞的整个的一个方式，好不好？好，比超市还便宜，那必须的呀。来吧。看到没有？全部都是新鲜捕捞上来，捕捞上来以后干嘛呢？你看到这个尾巴都是一个金色的，这才叫一个真正的深海金鲳鱼，非常漂亮。对，养殖条件非常好，全部都是哪里？国家级海洋牧场。买单没有了。这个地方是全部都圈出来的。你看我们整个这个海洋圈出来多少区域？很多区域。这种地方养殖出来的一个金鲳鱼非常漂亮，肉质非常好。有句话怎么说？全国每3条金鲳鱼就有1条来自于湛江嘛。对，每一条深海捕捞的这种鱼都是对水质跟水温要求极其严格的，全年水域环境都在22度到25度才能养殖出来这种金鲳鱼，金色的，营养价值更高，非常漂亮啊。没有了，好多人没抢到。100单时间没有。你上多少单？100单。再加50能加不？可以，大家听守住啊。再加50，同样是98块钱5条，好不好？1500人加50单，格局打开，好吧？格局打不开。
哦，也是打不开，以前是4条，对，多加一条我也忘了。今天多加1条，5条，50单上车。好的，数字一家，10万进举牌。您收到手是5条啊，你再拿一个，你别跟你这拿再比，人家好像误会回来。你看4只卖你们惯了。收到的时候5条，哎，你看这鱼有多大啊？从我脖子啊，不能这样比，就是一个胳膊这么大吧？对，你看我手臂都够不出来。对不对？我们4条卖惯了，我姐老以为是4条啊。其实咱们今天到手是98块钱，到手5条，1条给您才合多少钱？20块钱不到，19块多，19块一条，不是杀好的，都是新鲜捕捞上。我再给你们看看，你们现在都可以去某团搜一搜金章鱼，真正的一个深海金章鱼到底是多少钱，好不好？这鱼不小了，300到400克呢啊。你看我们这边我是从某团上搜一搜。550克的88，你看再大一点的89、90块钱，小100块钱1条了，没错，这样你们才合到10多块钱。这个鱼的亮点是什么？很鲜，哎，没错，肉很整。收到的时候给大家看一看，咱们是几大保证呢？1、2、3、4、5大保证，文化有限的这个5大保证。然后跟你们讲，今天所有配价家给大家安排上运费险。哎，没问题。好你就留，不好的话再用运费险，能退，好不好？来截个图，顺丰包邮到家，缺斤少两，快单包赔，送运费险，给力，100%的深海鱼，哎，有保证啊！回家要自己处理一下，好不好？一定要自己处理，因为这都是新鲜捕捞上来，然后进行分拣，分拣完有直接速冻锁鲜的，没错啊。第一次在抖音上买的，哎，您可以去试一试这个，真的很好吃的。而且咱们这个鱼家人们啊，就有一颗主刺，刺少肉多啊，全家老小放心吃，零添加零抗生素啊。然后咱们今天给大家是98块钱发5条，往常我们都是25块钱1条4条，今天给大家又多加了1条，所以说赶上那波羊毛过年的福利，抓紧前去拍，每一条蒸的话上气儿，蒸8分钟就熟了啊。然后教你们怎么处理，好不好？这个鱼上面表面有一层，你看很细小的鱼鳞，能看到不？很小，就是如果你们不介意的话，可以不去；介意的话，可以把这鱼鳞刮掉。然后打开以后看这个鱼鳃，妈呀，扎死我了！你们回去也小心一点，看这个鱼鳃很新鲜，这就代表是一个很新鲜的鱼。把鱼鳃去掉，肚子从中间拉开，有一点点内脏去掉就可以了，就这3点，好不好？对。你们回去的时候也小心，它上面那个刺儿很硬的。打哪了吗？你看，就这儿。哦，就这儿。就这儿。来，你们看一看这个地方，记住千万不要碰它啊，很扎手的。对，注意安全啊！它是个利器。哎呦，没翻车啊！来扎了一下，没翻车。对，鱼鳃很红，这个是代表是新鲜的一个鱼，都是活鱼速冻的，这都是活鱼速冻的。你看这鱼多鲜亮。今天98块钱到手5条啊，家人们当年货去囤，收到手以后全部是新鲜日期，京东顺丰冷链发，有运费险啊，冷冻保存12个月。其实生鲜上运费险真的很少，基本没有，全网都等着看大姐翻车呀！你多大呀？你就喊我大姐。这全我有印象这个人，他是那回那手抓饼，他是手抓饼那波粉丝。从那么，哎呀妈，手抓饼不是那个鸡蛋灌饼唠了鸡蛋灌饼，对。来，给我来点猪肉。好，我教你们做这个金章鱼，可以清蒸的。我是天津的啊，可以清蒸。哎呀，不要送礼物啦！这送礼物的话，这得多浪费钱呀！有那钱买个金章鱼，它不香吗？是不是？对。来，我们来点啥？来点猪肉啊！放进去，别着急翻动呢啊！这鱼巨好吃，是不是？哎，它是没有那些零碎的刺儿，就有一颗主刺。对，它就一颗主刺儿。全家老小都可以放心吃的啊！我亲爱的弟弟呀，咱今天做的是红烧金章鱼，你给我来这么多猪肉，有点像金章鱼烧猪肉的感觉。娘们儿，肥肉扣金章鱼嘛。我们来点这个五花肉炒一炒，五花肉炒一炒的话呢，更香一些这道菜。这都是我手工切的，真棒！你这为啥不放辣椒炒肉里面呢？充满了我的一个那个。行，一会儿你就吃肉就可以了啊。我们锅润好了，哎，每天都看我直播，感谢您啊！6级了，我们再过2级就可以领围裙了。你们在家有没有做肉的？做那个鱼肉的话，放五花肉的，或者是放猪油的，有的话可以打在公屏上，好不好？你看这么一会儿，这个油脂全部都煎出来了，先把油脂给它去掉一点。你们知道为啥放肉？为啥那个做鱼要放这个五花肉或者放猪油吗？谁知道的话，你可以打在公屏上啊。来一勺这个郫县豆瓣。郫县豆瓣小火，这个时候就要改小火了啊，给它炒一炒，把郫县豆瓣这个红油给它炒出来。
怎么涨级别呀？你就跟9月多互动互动。对，看后的兵微信收到了，还不错吧？微信，多互动互动，多点点赞，我们就可以增加跟9月之间的亲密度了。这个鱼是有很细小的鱼鳞，你就随便给它刮一刮就可以了。对，我们放这个猪肉的话呢，第一是起到一个去腥的，所有的鱼只要放了猪肉，它基本上就不怎么腥了。第二点呢，它是起到一个什么更香的，因为鱼呢它的脂肪比较少嘛，是不是？前头都5级了，看后面那黄色盘就可以了。来吧，看看这个油脂全炒出来。我用的是郫县豆瓣，在4号链接啊。对，来里面来点啥？来点葱，来点姜，来点蒜，咱俩给它再炒一炒啊。再来点啥？来点花椒，有辣椒，来点辣椒，煸一煸。如果你们家里有这种竹笋的话，笋丝的话，可以来点笋丝，或者呢是来点啥？来点这个咸菜粒儿、咸菜丝儿都行。它吃到嘴里的口感是更脆的、更好吃的。对，来点开水。好。放点猪油，或者是放点啥？放点这个猪肉片都是可以的啊。对。咱们这金枪鱼啊，以咱们直播间为准，咱们到家是需要简单收拾一下啊，不能直接上锅蒸。一会儿我给你截个金枪鱼的图，好不好？好。来。一定要放开水啊。对，水温别放错啊。郫县豆瓣酱和咱妈妈会有一些辣味啊。郫县豆瓣酱给大家放到4号链接吧。对，也都给大家看好福利价，放心去买啊。我们里面简单调个味儿了啊，里面来点啥嘞？来1勺盐，如果您口轻的话，可以不放盐了啊。少来一点点盐，来点白糖，白糖是起到一个去腥的，起到一个增鲜的一个作用啊。再来点这个松茸鲜，来点生抽。记着要放一点点醋，记不住比例给大家截个图。鱼不用腌啊，不用腌。咱们猪油就有。醋是起到一个软化鱼骨的一个作用啊，让这个肉做完以后更鲜一些，更嫩一些。咱这醋在3号链接啊，今天给大家开个福利价吧，个位数包邮，好吧？好的，没问题啊。1.5升啊，手工醋。哦，花雕酒我没放花雕酒啊。那会儿没有。炒肉的时候淋点花雕酒。鱼没有炸，鱼就煎了一煎。对。那给我来点花雕酒，四周淋一点。炒肉的时候来点花雕酒起到一个去腥留香的作用。炖多长时间？5分钟。对，咱们现在拍那个个位数的醋家嘛啊，到家里边可以腌腊八蒜什么的都可以的啊。这醋是一个手工醋，3.5度的啊，1.5升，就这么一桶，8块8毛钱。8块8毛钱啊。黄花鱼别着急啊，黄花鱼别着急。东北鱼不这么做呀，没关系。我们做法的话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，想怎么做都行。这个我教大家做的是一个家烧红烧版的一个啊，好吃的。刚才是陈醋啊，陈醋。醋一块，马上到腊八了，对吧？咱们这醋腌个腊八蒜多好。光天我们教您做腊八蒜。你们在市场上买这个鱼的话呢，也要买这种。然后我等会儿给你们来一个教你们怎么做一个清蒸鱼，好不好？这个鱼的话买的话不要买这种，这种的话呢是这个食堂养的一个鱼，这种鱼的话是深海的鱼，深海的鱼它的体型偏长，食堂养的鱼呢体型偏圆，它不一样的。鱼能放多久啊？你们收到时候冷冻保存可以保存12个月。对，今天是89块钱，到手5条。98块钱。啊不，98块钱到手5条，98块钱到手5条，怎么不发货呀？您要是拍不了的话，就说明那个云仓离您那儿距离比较远，划不过来。没错。对，能拍就能发，拍不了就发不了了。这个鱼从哪里下刀？我来教你。89到手5条啊。98到手5条。啊，我怎么也80，我让你给带了。98块钱到手5条啊，一条才合不到20块钱，19块多钱。对，我教你们怎么处理这个鱼啊。3到400克的金枪鱼。看一下这个鱼表面有一片很小的鱼鳞，你就拿刀给它这么一刮。其实有好多家人不介意这个鳞的话都不刮，它这个鱼鳞看到没有？很细小，都你不刮都可以。然后呢，但是鱼鳃你要去掉。你看这个鱼鳃，这个鱼是不是活鱼速冻？你看这鳃的颜色就知道了。把鳃给它抠掉。肚子这一块，你看到没有？从中间这儿给它拉一刀，然后我们把里面内脏去掉就可以了，就这点处理就可以了，你别的没有。98收到手5条。对，98收到手5条。然后今天给你们安排上运费险。对，收到手以后，顺丰包邮到家。缺斤少两咱们是包赔的啊。收到手以后坏了的、坏单的也包赔。
而且咱们是100的一个深海鱼，放心去拍。对，给大家安排了一保证的都是深海鱼。这个鱼的亮点是什么呢？肉特别的整，我们再过个3分钟，这个鱼就能出锅了。肉特别的整，没有乱刺，没有小刺儿。98 5条，不错不错。我们前2天，前天吧，前天您再看还是98 4条呢。我们今天是多给大家来了1条。对，每一条都是这个包装，这种品质啊，放心去拍，家人们，给您全部是新鲜日期去发，收到手顺丰直接敲您家门，进门直接放冰箱冷冻保存12个月的啊。一条鱼是300到400克，对，马上就出锅了。0激素，看看出锅以后，不能试吃，再试吃的话，我估计那个品牌方都要那个了。上了我们家了都快，别人家118。所以说今天咱家98 5条，抓紧时间去拍吧。马上就出锅。这一看票表给我整不会了。我们做这条鱼的时候呢，到最后的汤汁也给它这样淋了一点，这行很漂亮。不行啊，我亲爱的弟弟，你来个平一点的盘儿。我怕折出来了。不行，来个稍啊，来那个盘儿，来那个盘儿可以。马上就出锅了。这不就完事儿了吗？红烧金枪鱼好了，鱼好了。哎呀，真好！上面我再来点葱花。菜板会掉渣吗？菜板不会掉渣，菜板怎么会掉渣嘞？你要拿刀剁它，咱们都会有木头屑啊。您别拿刀剁，它就不会掉渣了。我们出个锅看这道菜如何啊？真好。清蒸，一会儿你是做还是给人截图？啊？刚有人问清蒸咋做？我一会儿给你们截个图，鱼不错，那老不错了。好鱼才能做出来好味道。大家看这个鱼做的漂不漂亮？真好，真好。这不太好了。这五花肉你放的着实有点多呀。来吧，我们看，哎呀，摄像大哥又换人了，真好，好不好？好，来吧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对，你们做这道菜，但是切记一件事儿，多蒸2碗大米饭，很好吃的。看着有食欲是吧？真的很好吃。然后我掰开一块肉给你们看，它那种蒜瓣肉是一条整刺儿，什么减什么肥，教练也推荐吃，真的是，你们知道为啥？它属于高蛋白低脂肪的一个鱼，家里有孕妇的，有哺乳期的，然后有这个怀孕的，就是孕妇，对，孕妇哺乳期，然后小孩子都可以吃。小孩子如果嫌辣的话，我们可以不要用郫县豆瓣，你用黄豆酱也可以，对，干辣椒很好吃。我给你们掰开一块，你们感受感受啊！蒸米饭，赶紧蒸米饭去。看看咱们的肉啊，什么叫做肉厚刺少？它是这种蒜瓣肉，我给你蘸点汤馋一馋大家。哎呀，真好！哇，真的很好很好。来，你看这个刺儿，给你掰开看一看啊，它全部都这种刺儿，看到没有？整刺儿，没有乱刺儿，很整这个刺儿，好不好？好，真的很好。今天给大家是98块钱发5条，一条才合10几块钱。对，5条到手啊，所见即所得。我是感觉它肉是很香很香，你做清蒸也可以，做红烧也可以。对，来上车。3千斤以上，抓紧去拍。 5大条，一条才合10几块钱，这才是一个真正的一个深海金枪鱼，来自于湛江的一个金枪鱼。有句话怎么说？每3条金枪鱼就有一条来自湛江的。湛江，为啥？因为湛江它对那个金枪鱼对水质要求是很严格的。这一个的话是300到400克，常年这一块的水域环境都在22度到26度之间，不能太凉，不能太热，要不然这影响这个金枪鱼的一个生长。很好吃。您现在拍的话，直接进冰箱冷冻保存12个月的啊，12个月都是可以的，不用等飞临年了再拍，到时候您涨钱了多花那点钱，多冤呢，是不是？其实我们这个中国人嘛，对这个字上也是比较那啥的。金枪鱼里面有个金字，寓意着也是非常好的一个寓意。过年的餐桌上，我们做一个清蒸金枪鱼，做红烧金枪鱼都可以的，一个才合到10几块钱。有金有鱼，您说的年年有余嘛，对不对？哎，来。鱼很好吃的，它是一个整刺儿，没有乱刺儿，全部都是蒜瓣，就一个主刺。对，
生产日期都是近1个月之内的新鲜日期啊，都是新鲜捕捞上来的。如果说您在家里边冰箱有地儿，您现在拍一单，直接京东顺丰去敲您家门，敲开门以后，直接把它放在冰箱里边，冷冻保存12个月的保质期，好吧？来，咱们红烧金枪鱼就过，再给大家接一盆清蒸金枪鱼，好吗？您按照这个清蒸法去做，也是特别好吃的，而且很简单。来，准备好您的手机截图功能，10秒钟的时间，10、可以清蒸。 9、8、7、6、5、4、我的水，你按瞅瞅， 1。给你们做一只鸡。有人说不吃鱼的小孩都吃了，没错，这个鱼它因为没有刺，我小时候也不吃鱼，说实话，但是我就吃金枪鱼，因为它刺儿少。对，它的刺儿非常少，就一根主刺，肉是那种很香很香。